保护动物也能被人肆意捕杀贩卖吗？2017年，浙江接连爆出2起恶劣案件，让人无比痛心。执法人员查处一处冷库，当场查获300多具野生动物尸体，其中包含4只国家1级保护动物黑麂。除此之外，当地还有村民私自围捕黑麂，不仅分食鹿肉，最终涉嫌违法被依法处罚。黑麂又叫乌金麂，是我国独有珍稀鹿种，外形和黄鲸相似，头顶有标志性黄毛，擅长在山崖间奔跑穿梭，日常只吃植物，性情温顺胆小。珍稀黑麂为何会从常见走向濒危？其实过去